再来关心是美国的消息，美国中西部甲西南部地区顶礼拜六的时阵发生了严重的暴风雨，结果呢，除了雨量都甲真惊人以外呢，而且瞬间上大的风力，甚至高达1公里106km的这种风速，受到这个大风雨影响，亚利桑那州突桑这个所在有真侪路树甲电火条，拢互大风敲倒去。有部分的厝嘛受到风敲倒去的情形，不过幸运的是，拢无人员的受伤啦哦。另外，伫俄亥俄州的这个中部地区是受到强风的侵袭，主要是龙眼区甲部分的公路拢暂时关起来。有一个人因为互强风敲倒去受伤，不过好佳在无性命的危险。根据当地气象单位表示，了后也阁有可能有新一波的大风雨来侵袭，已经提醒当地民众要严防咯。